我们回到我们一年级的教室。没有办法呢，因为只有103系可以容纳100个人。我们睡着。那因为我们现在80个人，80张桌子的话，然后如果再挤，我们可
可能没有办法把那个部分拿出来讲，因为那个地方如果讲的话，可能要花可能是3到4节课，四次上课的时间，所以可能没有办法去讲这个部分。然后相较之下，那个地方也比较复杂。好，那我再谈一下呢，就是接下来呢比较容易碰到的，那基本上观念要有的哈，所以先跟大家讲，就是今天在讲综合水利转的时候会提到的问题。好，那我们上个礼拜呢讲到本期水利之后，开始谈其他综合水利。那其他综合水利，我们上个礼拜先讲了一个，讲了两个。一个是资产重估增值，那这个资产重估增值呢，我们会放在固定资产的时候，应该期末这学期的期末会提到，资产重估的问题，有关于固定资产如果发生资产重估，那后续怎么处理？那这个会连在我们的损益表里面，也就是我们的综合损益表里面的其他综合损益，有关于重估增值会发生什么样的影响？啊，这个我们等到固定资产的时候，就是。第八章的时候来看，第七章第八章的时候来看。然后呢，我们上个礼拜还讲到一个未认列退休金净损失的这个部分，那我也带过哈，因为基本上我想再过个十年左右，大概这个议题也会消失掉才对哈。那不过呢，因为这个地方要讲，那要跟退休金绑在一起讲。那跟退休金讲的话呢，可能又会谈很多哈，因为退休金光是那个章节，可能也要花两次上课的时间。好，所以呢，那个部分我可能也不会，因为他如果要讲那个地方，可能会牵扯比较多。所以我们就要讲，我们一共有五个是属于我们刚上次讲，请你翻到66页，我们上次讲到第66页。所以其他综合损益的内容，第一个是资产重估增值的变动，就是资产重估。然后第二个呢，就是确定福利计划的精算损益。确定福利，这个就是指我们的确定给付的退休金。好，退休金是一个福利制度之下所产生的。好，所以呢，确定福利之下的这个精算变动，精算假设的变动所产生的损益，就是我们之前所讲的未认列退休金净损益，好，净损益的部分。好，所以这个地方呢，我们上个礼拜也稍微带过哈，那也提到了一点点所谓的确定福利的问题。然后再来第三个，我们要谈换算的问题了哈，也就是说呢，国外营运机构财务报表换算所产生的损益。好，这个呢，它是这样的交易，但是它的会计科目叫做换算累积换算调整数。那我们要先谈一点点就好了哈，这一点点的概念。那这个部分呢，其实在应该是在我们的高会里面会讲到，好，就是高会里面的当你持有国外的，就是你在国外有设分公司、设子公司。或者是你有投资国外的机构啊，国外的公司啊，然后所产生，当你要去报道你持有这部分的股权也好，或持有这部分的资产也好，那你所要表达的，就是说你要怎么去做表达啊，这是所谓的累积换算调整数。那我们现在谈一点点就好了，这个概念哈，我想如果大家有上国财的话呢，可能也会提到一点点哈。我想大家应该不差，应该不会，没有听过所谓的功能性货币。好，那我们财务报表用的货币，我们叫做报导货币。这个地方你都要先听就好，要叫你要很用力的去做笔记的部分呢，我们待会一起提醒大家。我们财务报表上面报导的时候所使用的货币，我们叫做报导货币。好，然后呢，我们还有一个所谓的当地货币。好，这几个名称，或者叫做记账货币。这几个指的是什么意思？刚讲报导货币，就是你在你的财务报表上面报导的时候所用的货币，叫做报导货币。那什么叫做记账货币或当地货币？当地货币就是假设你是国外的法人，
你在台湾设公司，那你要用什么？新台币记账。所以新台币就是当地货币，所以也就是你的记账货币。因为你记了账之后，虽然你是国外的公司，可是你在台湾设立公司，所以你还是要什么？还是要根据台湾的一些法律规定来申报你的营收，或者甚至你的营业税和甚至你的所得税、营业税都是有的哈。所以这个我们叫做记账货币。好，那什么叫做功能性货币？也就是说，一个企业它主要使用的币别叫做功能性货币。比如说，好，我呢是在台湾设立公司，但是我的销售产品的对象都在欧洲。那你在欧洲的话，那你一定是用欧元来报价，对不对？所以对台湾的公司来讲，我报价的时候，我一定用欧元来计价给欧洲的国家的消费者，好，他来决定他要不要采购之类的。所以呢，我的功能性货币就是欧元。虽然我是在台湾设立公司，虽然我呢，很多的记账，我的记账都是用台币、新台币，但是我大部分但是我的产品因为都销往欧洲，所以呢，我的欧元就是我的什么主要的币别。所以这个是情况之下，这个就是我的功能性货币。也就是说，公司的主要的业务所采用的货币比较多的，我们叫做功能性货币。好，那所以这两个会不会一样？当我刚刚举的那个例子，当我是在台湾设立跟公司，在台湾设立的公司，那因为我生产出来的产品，所以我在台湾设立公司，所以我必须用新台币记账。好，但是我生产出来的产品我都卖到欧洲去，所以功能性货币是欧元，所以这两个不同币别啦。好，那假设我台湾这个公司呢，其实是什么？是美国的一个好吧，假设美国的思科好吧，在台湾设立的子公司。好，那所以呢，它的报导货币，也就是台湾子公司呢，是不是要跟美国的母公司合并报表嘛？先合并报表嘛？好，所以它的报导货币就是美金，就有三个喽。所以这三个币别可能都各自不，这三个货币可能都是指不同的币别。好，那这种情况之下有没有可能？当然很有可能啊。好，那这种情况之下我们怎么去做？因为最终是要到货报导货币这里。好，讲啊，不要讲到那个思科，好，讲台湾的台积电。好，台湾的台积电在美国也有设，矽谷也设子公司。然后，所以子公司是因为是台积电出资在美国设立的公司，所以台积电就持有它的股权超过某一个比例指标。我们现在目前就是你对这家公司有控制力的时候，我们就要编合并报表。好，那所以呢，他在美国呢有设立了这个公司。好。那个矽谷设立子公司，一家子公司，因为台积电是持有控制的股权。好，那假设呢，台积电呢这个矽谷生产出来的东西，它主要是供应给假设好了欧洲好了，还是讲欧元好了，毕竟那个币别是比较大的哈。它是生产出来的产品是提供给欧洲的那个公司啊，来销售。好。所以呢，他卖的东西主要是外销到欧洲去好了，所以他这样就回复我们刚刚所讲的，只是我的报导货币是新台币，那在美国矽谷的公司呢，他的当地货币就是美金，那因为他卖生产出来的东西主要卖的对象是什么？是欧洲，所以是他的功能性货币就是欧元。好，所以这三个不一样了。好，那今天台积电呢年度结束了，好，他要报导，他要这个做和报表。他要编制报表，那这个报表呢，因为根据我们的法律规定或者是会计准则的规定，当台积电呢持有这家公司超过你不能讲用股权来看，就对他有绝对有控制力的时候，我叫编合并。但是美国这家公司呢，因为它是用那个美金记账的，因为它是美国设立的公司，所以要美金记账，所以美金是它的当地货币。欧元呢是它的功能性货币，好，那新台币呢是它的那个报导货币。所以当我们要把美金的报表跟我们的新台币的报表合并的时候，你当然不能美金的一块钱加台币的一块钱，这等于
我们要先做一件事情。首先呢，我们要先把所谓的当地货币或记账货币先做所谓的衡量，再衡量。好，把当地货币的金额转换成，就是把美金转换成欧元。好，它因为呢，它的主要的公，它的主要的那个报价，或者说主要的银都是用欧元计价，所以我等一下把它还原成欧元，因为当时我记账是记在美国的那个子公司，美国的公司，所以它用美金计价。但是我要美国的子公司要跟台湾的台积电这个母公司编合并报表的时候，我要做两个程序。第一个就是先把当地的美金先转换成欧元，这个不叫转换，我们叫做再衡量。好，这个再衡量。好，那再来呢，转换成功能性货币欧元之后，一样也不能跟台币直接相加啊，所以这个时候我要再做一个换算。好，所以第一个先告诉你说，当你是这样的一个跨国的公司，然后它是产生这种情况，这是最复杂的，因为它先再做一次再衡量，然后再做一次换算。那有可能，当地货币就等于功能性货币的话，你只要做换算。那你有可能什么？当地那个报道货币就是功能性货币的话，你只要做什么？再衡量，你就要做一个什么？再衡量就可以了。好，就是说，如果你的功能性货币是报道货币的话，那你只要把当地货币或记账货币再衡量为功能性货币。那这两个有什么不同？好，也就是说他们每一个科目，你也想要，我们从直接从试算表，因为报表里面呢，我们是不是大家回忆一下，我们之前在讲出块的时候，我们也讲过石兰氏的工作底稿。石兰氏的工作底稿前面是不是一个调整后试算表？就是我们调整前试算表，调整登录，调整后试算表，那么根据调整后试算表的科目来分，哪些是属于损益表的，哪些是属于资产负债表的，这样清楚吗？好，所以我现在不从损益表来看，我先从试算表来看。好，那试算表呢，你要知道试算表里面有资产负债、权益科目、收入费用五大类都在试算表里面，试算表一定要平衡嘛，对不对？好，但是我的试算表，当我假设我是美金的调整后试算表，但是我要把它转换成欧元，我要再衡量为欧元的时候，我每一个科目所用的汇率，如果我每一个科目乘的汇率都一样，它不影响试算表的平衡。我所有试算表都平衡，对不对？每个科目都乘上，假设美金跟欧元来讲是乘上 1.3 好了，好，欧元现在假设 1.3 或1.29或等于 1.32 等等，就是大概那个上下最近的波动大概就是在这里。所以假设呢，我一块钱的美金，我这么想，一块钱的欧元相当于，你看一下，一块钱的欧元相当于 1.32 的美金，所以我们应该是从美金换算成欧元，所以它是什么？应该是算的间接汇率哈。所以你要把它从一块钱的美金除上 1.32， 再算一下等于一块钱的美金相当于多少欧元。所以通常现在我看到的都是一除上1.3，所以等于是0.77好了。一块钱的美金相当于0.77欧元。好，所以如果我所有试算表的每一个科目，不管借也好贷也好，都乘上0.77，试算表是会平衡，对不对？但是事实上呢，因为我们在做这样的再衡量的时候，每一个科目因为它的所适用的汇率是不一样的，所以假设我的现金资产的部分，流动资产，我是用什么现实汇率？就是假设我报道期间结束日是12月31号，我就12月31号那一天一块钱的美金可以换算成多少欧元来做重衡再衡量。但是呢，我有一些的科目，比如说损益表的科目，因为它每天都会发生的。所以我不能，基本上我不能把每哪一天的收入用那一天的汇率去做换算，所以我用平均汇率。所以我损益表的科目大致来讲是用平均汇率来算，好，都用平均汇率来算。那最后呢，但
我说了，流动资产是用那个现实汇率，那我的固定资产我用的是什么？用历史汇率。好，那我的损益收入费用类的科目我用什么？我用平均汇率。所以一个试算表，每一个科目用的汇率不一样，所以最后换算成欧元之后的试算表会不会平衡？不会平衡。但是这个平衡是你有错吗？没有错。好，这是因为你根据它的规则，它的准则里头要求所用的是汇率，那个每个科目用的汇率不同而导致的不平衡，所以最后我一定要让它平衡，试算表一定要平衡。所以最后当它不平衡的时候，我就会产生兑换损益出来。好，既然叫做兑换损益，它当然是属于什么？损益表的科目。好，这个你先听懂，先听一下就好了哈。所以基本上我是告诉你这个所谓的功能性货币，什么叫功能性货币？你先要去理解一下。好，那我刚刚讲说我从当地的货币，然后要把它再衡量为功能性货币。那我简单一点讲，我从调整后试算，就试算那个调整后试算表来看，因为每一个科目根据我的会计准则的规定，每一个科目所适用的汇率不一样。所以都一样，美金换成欧元，但是因为每一个科目它所适用的汇率抓的时间点不同，大部分来讲损益表的科目都用平均汇率。好，我的流动资产用的是现实汇率，我的固定资产用的是历史汇率。好，那我的负债呢？好，负债也是一样哦，我是流动负债用现实汇率，如果是长期负债用历史汇率，然后我的如果我是权益的部分呢，股本的部分是用历史汇率，但是保留盈余的部分是换算过来的，也是算过来的。好，所以这个基本上这往后如果这个高会里头有讲过怎么去编合币，但我只告诉你说有这么一个程序。那你再衡量之下所产生的，比如最后换算之后的是再衡量之后的那个试算表是不平衡的，但是这个不平衡不是因为你的处理错误，而是因为汇率上面使用不同而产生的，所以最后我一定要让它平衡。那最后平衡加的一个科目，我就叫做兑换损益。既然叫做损益，它就是属于损益表的科目。好，所以既然是损益表的科目，就是我们上次讲的本期损益的上半段呢，或者是就是本期损益上面的那一段，或者叫做业外损益。好，那我上次也讲过，这本书其实也有提到，国际会计准则并没有那么强调所谓的业内业外的问题。好，这个是姑且不表。好，所以这个不是我们刚刚讲的综合损益上面所产生的，因为我刚讲的兑换损益是直接会影响本期损益的。好，那我现在从功能性货币欧元要把它什么转换成美那个新台币，所以这个动作我们叫做换算。那我换算的时候也是一样啊，不同的科目我也是用换算之后的试算表，就我在衡量之后的调整后试算表，然后再来因为平衡了、然后我再把欧元换成新台币，那一样啊，根据我们的这个动作我们叫做换算而已，叫做 translation 哈，如果英文来讲。好，换算这个动作我们也是用那个试算表来看比较容易一点。那试算表的科目调整这个，我们从美金换再衡量为欧元，那这个欧元之下的试算表还是一样什么？还是以试算表来看是平衡的，因为最后不平衡，我要用兑换损益来把让它平衡。那这些科目，试算表的欧元的科目呢，我一样要干嘛？再把它再那个换算为新台币。那这个动作我们叫做换算。那这个换算呢，我们就也一样啊，试算表里面也一样啊，会计五大要素都有。那这五大要素呢，它所适用的汇率，跟前面一样，跟再衡量一样，都不一样。那这都不一样的规则又不太一样的。试算表里面，损益表里面的科目，收入费用类的科目，绝大部分是用平均汇率，绝大部分，但是我没有做百分之百。好，然后再来呢，我的资产负债表的科目，资产负债都是用现实汇率，股本是用历史汇率。好，所以总而言之呢，就是说因为当你平衡之下的试算表，因为每一个科目用的汇率不一样，导致最后的结果就不平衡了。那试算表不平衡，我说这个不平衡跟前面一样啊，也不是你处理的错误，是因为它规定不一样所产生的。
所以最后我要让试算表下平衡呢，就我产生一个换算调整数。好，但是因为每一年我都要去做这个动作，所以是累积下来。因为换算调整数它跟刚刚的兑换损益不同，因为它没有直接放在本期损益的向下，就是它不会直接影响本期损益，它是放在其他综合损益。所以我的其他综合损益有五个五类交易，课本上举的有五类。好，第一类、第三类，第三类里面我们就会产生一个累积换算调整数。这个交易就是什么？你持有国外营运机构，包括这样子的哈，就我用的课本叫累积换算调整数。但是也是什么？当年度的，好，当年度的数字。所以你要讲说，那我不要叫累积，好像会感觉上是以前下来的，我就是叫做换算调整数也可以。好，这个累积我就不要了。好，也就是说，因为我从功能性货币要转换成报导货币所做的一个转换的动作，所产生的因为汇率使用的不同而产生不平衡，那我要让它平衡，所产生的叫做换算调整数。那我影响，因为上个年度，因为这个东西既然不会每一年直接放在损益表里头，影响本期损益，所以它就会什么，会有一个期初的金额。就我这边综合损益表里面的其他综合损益表里面的其他综合损益，就报导是当年度当期变动。我期初换算调整数假设有100万的新台币，那期末呢，我变成120万，那我这边其他综合损益上面就今年增加了20万。好，这是第三个所谓的。这边课本66页所讲的是国外营运机构财务报表换算所产生的损益。那因为呢，因为我这个我们会放在其他综合损益，基本上你要有一个概念，为什么不会直接去影响本期损益？因为它不会很快就实现。如果很快就会实现了，我就直接放在本期损益里面了。就像我们上个礼拜讲说，我停业单位的固定资产期末产生的，还没有卖之前，我是不是要做评价？所产生的评价损益，为什么？就算是停业单位的评价损益，我会跟处分损益绑在一起，因为停业单位就是很快就要什么实现了，所以它的损失利益我都可以承认。在我们之前，在我们国际会计准则里面讲的审慎性，它的利益未实现可以承认。但是一个前提是什么？这个利益很快就会实现，我就可以承认。好，所以那我们刚刚讲说，其他综合损益基本上就因为它不是很快会实现，所以我就不会直接去放在本期损益去影响本期损益的结果。好，所以一样换算调整数也是要我去这个国外的营运机构，那我不会很快就把它卖掉啊，我一直要保有它。意思我既然跟这家公司有控制权的话，我经常基本上是不会轻易放掉我对这家公司的控制。好，所以呢，这个你因为为什么会做这件事情，应该对你未来的营运上面也好，或者是对你的产品来讲也好，都有你的帮助，都有你的计划，所以你不会短期去处分掉它。所以这个就是我们，所以它的变动我们不会直接去影响本期权的，也是放在其他综合损益里面。好，这样听懂吗？好，所以第一个要先知道说，这些损益发生都是会影响股东权益，都会影响权益。但是因为呢，它这些其他综合损益不是很快就会实现这个损益的，所以我就放在其他综合损益。如果很快会实现的，我原则上会放在本期损益里面。好，所以我本期损益里面绝大部分都实现，或者是短期之内会实现的，我就可以放在那里。好，这样搞清楚了吗？好，这是累换算调整数。好，换算调整数，对，它说国外营运机构的财务报表要编合并所产生的，好，因为要这个把国外财务机构换算所产生的损益。好，再来第四个，好，第四个呢，就可能就是你要用力去记的。第五个呢，我可能也是带过而已哈。现金流量费是比较，现金流量避险的，这个我们待会再讲哈。好，我们来谈第四个，根据课本上面的
个呢，请大家用力记一下哈。基本上呢，我们会谈一下我们的金融资产。好，负债呢，我们暂时先不讲。好，金融资产啊，金融资产呢，它的我们金融资产只要是其实那个我们大致来讲，投资的金融资产可以现在比较常看到的有两大类。好，一般公司来讲，不是股票就是债券。好，我想哈，一个公司持有另外一家公司的股票，我们叫做资产。公司持有自己公司的股票叫什么？啊？公司持有自己公司的股票叫做什么？扣偿。好，太好。你看我这边征询答案，好，给你一个。好，所以你做经理我都看得到，没有表反应了哈。好。所以呢，公司持有自己公司持有其他公司的股票，我们叫做投资。好，那公司持有别人公司的发行的股那个债券，我们也叫做投资。所以我们刚刚讲说，公司持有的资产，金融资产，其实大部分来讲，我们现在眼前看到比较多的